大爷啊，香港的七小夫他们的武功很厉害，你应该知道啊。知道啊，成龙啊、洪金宝他们武功厉害，大家都晓得。但是现在香港有一班人，他们是七大夫，你知不知道？七大夫没听过。没听过？哎，你来台湾来得久了啊。我问你，洪金宝算不算大？算。曾志伟呢？成龙大。元彪？陈前仁大。冯淬帆？吴耀汉？吴耀汉，也算大吧。算大啊！你相不相信他们7个人，他们的武功也很厉害？其中有些人武功很厉害，是无话可说了。这吴耀汉呐、冯淬帆，这个武功也厉害。啊？你不相信？啊，不信。我只跟你说，他们是跳舞哪些舞啊？跳舞那个？对呀，他们会表演舞啊？有啊。有啊，会啊。为什么舞啊？哎，你不相信啊？我们现在有他们7个人一起那些载歌载舞的片段，大家一起看。好，看一下。用腳踭，用腳邊用腳搶用腳錢，求其亂點，識點你就掂。大放光芒沒法掩，勁女鋒芒沒法掩，才華大顯，一甲武狀元。華麗萬狀色彩富麗大場面，齊齊共舞心裏熱情笑着獻。任你瘋狂，任你癲，大醉一又再癲，豪華盛典，家私最齊全。腳法任我演，誰欲鬥跳站向邊？台畔美女眼眸閃，同到這個美麗天。嗨，雙眼放電，剔下雙腳用電，下將活力顯，對腳自然線。緣盡姻緣用線牽，莫笑謊言是我編，情調極好，開心跳沒完。扮下瘋狂大款佬，鼻夠尖排亦夠尖，排場十足，威威更自然。奇妙舞姿花式舞步令人羨，如雲疾舞天轉地旋舞步變。勁似出雷電炸閃，熱到幾乎達沸點，齊齊踏出，風花雪月圓。